大家好，我是顶牛。命世版本更新之后，刀塔也有了完全没有魔法的英雄，他就是神灵武士哈斯卡。不仅没有蓝条这点非常特殊，神灵的命世效果也很有说法。今天我们就一起研究研究神灵自命世版本以来的一些相关改动，同时看看有没有什么不为人知的细节。神灵的先天技能叫做血魔法，效果是完全移去神灵的魔法值，当需要消耗魔法的时候会改为消耗血量。比如神灵出阳刀，图标上原本表示浩蓝的蓝色数字会变成红色，消耗的血量相当于神灵对自身造成等量的魔法伤害，会考虑魔抗，所以技能图标这里包括阳刀上面的数字都是有零有整的。如果神域给套上命运敕令，可以看到数字就没有了，因为100%魔抗的话就不会受到魔法伤害。然后神灵原装技能的耗血效果跟先天技能无关，技能本身的效果就是需要消耗血量使用，而不是魔法。比如拉比克把心炎偷过来也是耗血不耗蓝。除了物品 Oh My God 里给神灵配上其他技能也是耗血的。如果一个技能是100%耗蓝，那么给神灵用并不会对应的100%耗血，而是完全不耗血。比如蓝胖的 A 杖火焰暴轰，应该是因为100%蓝量没有被先天技能特殊处理过，所以具体还是要看总的蓝量，而神灵没有蓝。类似的夜魔 A 杖生残恐惧只有开启会消耗一次血，后续一直开着就不再耗血了，能一直沉默并且造成伤害。黑鸟法球也能一直打，不过伤害要看施法者的当前蓝量，所以神灵打奥数天球就只有普攻的伤害。用蓝猫大招比较有意思，能消耗很少的血量起飞，但是完全飞不动，只能原地飞一下。从直觉上应该是只要神灵有血就能一直飞，这里飞不动的根本原因是球状闪电有一条机制，魔法值耗尽时位移会直接停止，所以神灵就是一起飞就检测到蓝量为0，然后判定位移停止。因为没有蓝条，其他英雄跟神灵交互的时候有一些情况值得注意一下。首先是发条框不会弹没有蓝条的单位，所以神灵可以随便进出。敌法师先天技能会让敌法攻击半蓝以下的单位时能造成减速效果，打神灵的话永远不会触发。大招法力虚空的伤害看的是目标已损失的魔法值，所以敌法大神灵完全没有伤害。莱恩抽蓝会直接提示无法对没有魔法的单位使用。小强神之爆裂也是，但如果是25级范围神之爆裂对神灵的队友使用，可以选取神灵为刺激目标，不过没有伤害，因为神灵的最大魔法值是0。然后神之爆裂对过去15秒的结算伤害是可以对神灵生效的。水人最好别没事变神灵，因为切回水人形态之后会直接空蓝，相当于变神灵会直接损失掉一整管的蓝量，而且每切一次神灵，蓝量就会被重置一次。古法棒子不会根据神灵耗的血量计算伤害，是完全不会作用于神灵。黑鸟大招的伤害取决于自身和目标的最大蓝量之差，大神灵的话会按最大蓝量为0计算。黑鸟关神灵，神灵身上会有一个0层的星体禁锢 debuff， 黑鸟这边没有星体禁锢的 buff。这里顺带提一个黑鸟关神灵的小细节，就是星体禁锢不会受到狂战士之怒额外魔抗的影响。这里关满血和关残血神灵伤害是一模一样的，因为狂战士之怒不能作用于隐藏的单位，类似于光环，神灵被关之后 buff 粘着一会儿就消失了。然后星体禁锢伤害会发生在神灵重新获得狂战士之怒之前，所以不会受到魔抗加成的影响。神灵碰上对面巫妖加沉默术士的话，有概率会触发一个很离谱的 bug。正常来说，巫妖可以吸神灵，虽然自身不会恢复蓝量，但也不会出啥问题。但如果神灵身上有沉默智慧之刃的 debuff， 此时巫妖吸神灵之后，自己会直接变成空蓝。并且先天技能永久失效，有单位阵亡也不能恢复魔法，甚至回到泉水也不能回蓝。只有死一次之后才能恢复正常。应该是失去质地的时候引起了数据方面的问题。我们打开神灵的实体信息，正常状态下神灵的魔法值是0-0，当身上中了智慧之刃 debuff 之后，当前魔法值会出现异常，变成 NaN not a number， 然后跟阴邪凝视交互的时候就出了问题，此时巫妖的当前魔法值也是 not a number。下面我们来看看神灵的2个命石，左边命石叫做治疗，效果是狂战士之怒可以主动开启，消耗30%当前生命值，然后对自身施加弱驱散的效果。
3秒之后，刚才消耗的血量会以治疗的形式返还。比如这里满血神灵开启狂战士之怒，消耗611的血量，此时身上会有一个611点的技术 buff， 表示3秒之后神灵会受到611点的治疗。然后狂战士之怒每驱散一个负面效果，3秒之后就会多治疗最大生命值的 5%。 这里驱散掉一个阿托斯 debuff 的话，这次能治疗762。技能介绍里说的是每驱散一个负面状态，但事实上即使是狂战士之怒驱散不了的 debuff 也算，比如小鱼的突袭或者大鱼的25级点灯。可以看到使用技能之后，这两个 debuff 还在，但是治疗的 buff 基数明显变高了。光环类的 debuff 同理，对面的强袭、辉耀这种也能增加治疗的基数。然后治疗技术 buff 无法驱散，否决这种不能阻止3秒之后的治疗。如果是顶着沉默遗言使用狂战士之怒，会先触发遗言的伤害跟沉默，然后沉默直接被驱散掉。狂战士之怒的被动效果可以被破坏，虽然技能图标是被破坏掉的状态，此时依然可以主动开启。神灵右边命石叫做至矛可热，效果是废血之矛除了定值的灼烧伤害，还会附带一个百分比的伤害，每跳的伤害会多目标最大生命值的 0.75%。 比如这里扎一个正好1000血的斯温，每跳伤害会从25点提高到32点，叠2层的话就是从每跳50提高到65，数值其实还算挺可观的，尤其是层数叠起来之后。而且废血之矛 debuff 是无法驱散的。选了这个命石之后，废血之矛对自身生命值的消耗会从当前生命值的 4% 改为最大生命值的 4%， 也就是自己会掉更多的血。改成最大生命值之后，废血之矛对自身的伤害依然不致死。这里提一点跟废血之矛有关的细节，绝大部分的法球技能都是开自动会比手动点远一丢丢，包括海象神拳也是，比如在这个位置只有开自动才能达到。但废血之矛是反过来的，手动比自动远一丢丢。因为废血之矛的施法距离这里写了是450，而神灵的射程是400。不管是400还是450，神灵攻击影魔的位置都能正好吃到全部3炮。DOTA buff 显示，治疗和至矛可热两个命石的路人局选择率比较接近，至矛可热略高一点，占比 56%， 胜率两边也是差不太多，治疗更高。除了先天技能跟命石，神灵的一技能心炎也有改动，现在不再缴械敌人，改成了沉默，满级是持续3秒的沉默效果。然后施法前摇变长了，之前是 0.2 秒，后来改成了 0.5 秒，当时这个抬手动作真的非常慢。然后 7.38 的时候减到了 0.35 秒。魔晶效果依然是降低心炎冷却时间，并且附带减速，同时能根据心炎造成的伤害来治疗自己。大招牺牲本身没什么改动，但是 7.37 有一条关于技能抵挡的改动影响到的牺牲，之前是神灵骑过去之后才触发林肯，现在是在起跳的时候就直接触发。大抵法的话，如果施法的时候抵法已经开了壳，就跟林肯一样，在起跳阶段直接抵挡，没有反弹效果。如果抵法是在神灵骑过来的半空开壳，这次是没有抵挡效果，但是有反弹，会出现2次牺牲，导致2败俱伤。然后牺牲还有一个从减一免疫版本就开始存在的疑似 bug 的情况，到现在一直都没有被修复，就是牺牲明明是带减一免疫的，但是却可以被恐惧给打断掉，比如德鲁伊，比如影魔。这些技能正常来说都不能无视减免疫，打不了 BKB 之类的。然后这个现象不单单是神灵有，部分位移类技能如果配上减一免疫，也有可能会被恐惧打断。比如白牛或者兽开着 BKB 冲刺，吃到恐惧的话会莫名停下来。然后神灵牺牲还有一个更扯的 bug， 就是神灵千万别顶着小鱼的突袭使用牺牲，效果会被直接吞掉，技能进 CD， 然后自己的模型会卡在这个奇人的姿势，得好几秒才能恢复正常。视频最后展示下7000到8500分数段的路人局神灵比较流行的出装，不同玩家的选择还算比较统一，大部分都是草鞋、风铃之纹，然后臂章。鞋子的话，有人出相位，有人出假腿，也有一直保持草鞋的。下一件做的最多的是双刀，然后 BKB。
最后2个格子基本是从这几件里面选，撒旦、大推推、A 杖，我看也有出微光的。如果同时有 A 杖和微光，要注意开着微光骑人会导致超凡来源丢失，目标此时能插进来一个指令，比如拉走，或者开出暗影之舞。OK， 今天就聊这么多。长视频制作不易，老哥们有学到的话，千万别忘了点赞加关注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个英雄见。